水火土，咸香爱恶，阴阳所欲，摒气成形，古之以雷霆，润之以云雨。春夏以生长之，秋冬以沙藏之。思则德行之社者，自神道。神，人处天地之间，律神之之意。生民有喜怒之性，哀乐之心，应感而动，动而于变。淳化所陶，以下淳朴。故易章服，化衣冠。是耻身敬而不敢犯。其流既锐，坚狭萌生。是以明法令，立行赏。故书曰：象以典型，流右五行，编作官行，铺作教行，